好声音盲选已经收官，而由于这是一档录播综艺，目前导师对决早已录制结束。而根据参与现场录制的观众透露，廖昌永战队的周斐歌以满票赢得了对手，他也是11季节目以来首位在导师对决中获得满票的学员。在导师对决中，廖昌永战队虽然输给了李荣浩战队，但廖昌永战队的周斐歌以51-0碾压了李荣浩战队的刘琦。回顾中国好声音前10季历史，只有3位满票学员，第一位是第一季的平安，他在节目结束后连续多年登上央视春晚。第二位是2018年李健战队的但曾尼玛，他同时也是2018年的年度总冠军。第三位是2020年的姚小棠，他获得满票受到了很多争议。而值得一提的是，周斐歌与以前3位获得满票的学员不同，首先他获得满票的时间要早很多，在盲选刚结束的导师对决用于40票以上都很困难，别说满票。其次，周斐歌在盲选阶段镜头并不多，甚至他在盲选赛段的演唱都没有被节目组剪进正片中，因此很多网友对于他记忆不深，不知道节目组为何将他盲选的镜头没有剪到正片中。但通过导师对决，他绝对是最大的黑马，因此他夺得廖昌永战队冠军进入总决赛的可能性非常大。毕竟前3位获得满票的学员都走到了最后，想必周斐歌也不例外。看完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，会发现明明4位导师都有参加，却只有3位导师参与演唱。很会唱歌的李克勤唱了一首我不会唱歌，梁静茹唱了一首情歌，李荣浩与他的往期学员合唱了歌谣。3位导师的演唱都让人印象深刻，李克勤展现了强大的唱功，非常轻松地完成了一首高难度的歌曲。梁静茹还是那么温柔，唱歌还是那么好听，听她唱歌是一种享受。李荣浩与学员合唱，唱得很有情感，让人共鸣，一些歌词更是直击人心。也因为3位导师出色的表现，所以一直在期待廖昌永的演唱。结果李荣浩与他的学员合唱之后，整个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就结束了。那么为何只有3位导师演唱？想要知道原因，必须明白一点，我们好声音是录播综艺，都是提前录制然后播出，而且录制的顺序与播出的顺序有时候并不一样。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虽然在盲选收官不久之后就播出，给人感觉是盲选收官就录制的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，可实际上并非如此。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的录制是在导师对战之后，只不过播出比导师对战要早。而导师对战一共录制了2场，在第2场导师对战录制之后，廖昌永因为上海音乐学院开学，而学校有防疫要求，所以选择退出剩下录制。在退出录制之后，廖昌永就回到了上海，并未参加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的录制。那为什么在另一个场景看到了廖昌永，看到他与其他导师以及学员一起猜灯谜？原因也很简单，两个场景是分开录制的。廖昌永与其他导师学员齐聚一堂的录制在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之前，所以廖昌永有时间参与录制。而到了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，廖昌永因为没时间参加，所以没有演唱。因为一直关注我们好声音的相关信息，所以早就知道廖昌永在导师对战之后会退出，但当时真没想到廖昌永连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都未参与录制。毕竟导师对战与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录制也就间隔一天不到，应该有时间录制才对。或许是学校开学，身为校长的廖昌永很忙，连这点时间也没有了，也因为没能看到廖昌永的演唱，感觉非常可惜。因为我们好声音能看到4位导师表演的机会并不多，除了导师开场秀，就剩中秋晚会、国庆晚会以及总决赛。廖昌永没有参与我们好声音中秋晚会的录制，导致今年廖昌永只留下一个舞台，对于喜欢廖昌永的观众来说是一种遗憾。希望之后廖昌永可以以嘉宾的形式回归我们好声音，弥补一些遗憾。